又叫兔子，我也叫兔子。那、你有讲跟没讲一样啊？对啊，啊，大家都叫兔子。那想一个名字好了，我先来。我叫台湾走狗。那你叫什么名字嘞？我叫九阳珍珠，好吃哎、真好吃，这个养生好吃。那你？我叫九阴珍珠。那你嘞？我叫不知道。赶快给我想一个正经名字，不要在那乱来。那我想一下，我叫等一下，我不知道你的头。我知道了，你的妆化的真好看。对啊，你的妆化。